吵得我连夜间的狩猎训练都没法进行了。自从上次他从黑猫队长那儿拿了个勋章回来，就开始变得每天啥活也不干，总是望着窗外，一会儿开心一会儿忧郁的。再后来甚至闭门不出，成天吃起了各种零食，甚至还喝上了酒，不但把自己弄得醉醺醺的，还变得越来越胖了。所以我觉得他打呼噜可能和这些改变有关。不过咱们还是把自己缩小下去，铲屎官的体内一探究竟吧。你看，现在咱们所处的位置是铲屎官口腔和鼻子的连接处，在这里我们能清晰地看到他在睡觉时是怎么呼吸的。在正常情况下，空气会从鼻腔及口腔进入，经过会厌平滑流入气管。但我仔细观察发现，他由于采用仰卧姿势睡觉，导致舌根后坠，软腭松弛下垂。加上他睡前还喝了不少酒，而酒精会像松弛剂一样麻痹喉咙肌肉，让本就松弛的软腭变得更加软趴趴。同时，由于肥胖，他脖子上多出来的肥肉也从四面八方来挤压气道。以上这些因素综合起来，就导致铲屎官的气道处于明显受阻的状态。所以当气流试图通过这些变窄的通道时，这些软组织就会像被吹动的风铃一样嗡嗡震动，发出如雷鸣般响亮的声音。原来呼噜声就是这么来的呀！可它有时候还会像被掐住脖子一样，甚至有时候会好几秒不出气，然后突然哈的猛吸一口气，就又能喘气了。这种情况一般也叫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。简单来说，就是当气道被肥肉松弛的软腭堵得严严实实时，空气彻底断流，呼吸道也就被完完全全堵死了。那它不会因此憋死吗？一般来说，当血氧浓度跌破90%时，大脑会像触电般紧急启动呼吸中枢，强制肌肉收缩来恢复呼吸。但长期这样折腾下去，越变越严重，他的心脏就会像超负荷的发动机，出现高血压、冠心病甚至心梗。大脑会像缺氧的鱼，增加脑梗、老年痴呆的风险。更可怕的是，这种缺氧状态一旦严重了，还可能造成心脏骤停，直接让他一睡不醒了。既然问题已经找到了，咱们还是赶快出去想办法救救他吧。鉴于铲屎官目前已经表现出了一些危险的前兆，所以为了防止意外出现，我给他找了一款止鼾神器瑞麦特 E5B20A 双水平家用无创呼吸机。用上它，铲屎官就不会打呼噜，也不用担心他睡着时缺氧了。这台机器可以通过双水平自动调压功能，在铲屎官睡觉时持续向气道内吹入一定压力的气流。这股气流就像一个空气支架，吸气时升压，能把容易塌陷的气道轻轻撑开，防止它们堵住呼吸道；呼气时降低压力，让气流能平缓地流出，就和正常人睡眠呼吸时一样，非常自然地匹配铲屎官的呼吸节奏，从而降低打呼噜的频率。而且瑞麦特拥有独创的 Smart 智能调压算法，能实时识别呼吸情况，分析一段时间内的使用数据，生成专属铲屎官的治疗设置方案，用起来省心很多。同时它还具备温湿控制功能，能够根据所处环境自动调节温湿度。即便是南方潮湿，北方干燥，夏天温度高，冬天冷空气呼啸，瑞麦特 E5B20A 呼吸机给到的气流永远都是最适合的那个湿度和温度。而且这台机器在运行时噪音很小，你再也不用担心会受到噪音的干扰了。不过除了日常使用这种保险措施外，铲屎官还应该在睡觉时尽量采取侧卧睡姿，打开气道，控制暴饮暴食，让体重恢复正常，来减少脖子的压迫。同时也要把酒精戒掉，让喉咙肌肉不再松垮。这些方法都多少能减轻打呼噜的频率，以及减少呼吸暂停的风险。为了铲屎官的健康，我这就去把他的零食和酒都给通通处理掉，然后再拉着他出去跑步减肥了。看猫看画长知识，喜欢我们就快快关注吧。